看到的只是至少10倍，就是咣炸日本那嘎嘎谴责，韩国也谴责，今天挺意外，美国没谴责。我只看到的是韩国和日本啊，这顿谴责朝鲜，什么又不专业了，又挑衅了啊！我就只能告诉你兄弟们，就凭朝鲜这次发射巡航导弹这个事件，就说明一点：美国在某地区所搞的军事演习以失败而告终。同一国个观点扣个题，为啥？你不就是来震慑人家来了吗？结果你震慑住人家了吗？啊，你这边要死没死，要走没走的时候，人家给你反搂个大嘴巴子，你们把人怎么样了？你再接着演呢？就像我说似的，你们再能搞军演，1个月、2个月一次，而朝鲜想发射巡航导弹或者是弹道导弹，朝鲜只要心情好了，随时发射。这就是你韩国和日本永远比拟不了的。同一国个观点扣个题，为啥？你得靠你的爹，你的美爹，远隔万里来跟你们搞一次军演，而朝鲜随时随地人家独立自主，我想啥时候整你，我啥时候吓唬你。这就是你美国、你日本跟韩国永远比不了朝鲜的主要原因。就像我说，你仗着的是后边有个老大，而朝鲜随时随地应对你们，而且朝鲜也仗着老大，但是朝鲜这老大就在后边站着呢，统一国个立场扣个题。而你美爹出门呢，搁外地呢，好几年能回来，为什么？因为一旦朝鲜要是真就跟日本、韩国打起来那一天，等美国真正想举全国之力帮你的那一天，现代化战争可能等美国反应过来了，你们的盟友可能都鸡巴没了，同一国个立场扣个七啊！这就是什么呢？远水有时候往往解不了近渴。哎，你看这哥们跟我说的一模一样，远水你解不了近渴。这是关于韩国和朝鲜。有的老伙今天还有什么问题啊？就是阿塞拜疆跟亚美尼亚，这就是美国干的，这个是100%美国干的。大伙都知道，亚美尼亚本身它是俄罗斯的吉安组织成员国，这次他就没参加白俄罗斯举行的这次吉安组织的这个联合军演，他就没参加啊，咱不知道是什么基于什么原因。今天阿塞拜疆跟亚美尼亚边境大炮都搂起来了，知道不？土耳其马上要派兵，俄罗斯也说了，如果控制不了，直接就军事干预了。现在的土耳其就是那个阿塞拜疆跟这个亚美尼亚，这一年打了无数次，普京把这2个总统以及国防部部长叫到自己的莫斯科，叫到无数次了，就怎么唠？美西方国家总是在捅过阿塞拜疆或者是捅过亚美尼亚，就是打。他们用这种方式在牵制俄罗斯，同意国个观点扣个题，能明白啥意思不行吗？因为亚美尼亚是俄罗斯的吉安组织成员国，而阿塞拜疆跟亚美尼亚一打，俄罗斯必迁怒，所以说美国现在往死在割搂这个亚美尼亚跟这个阿塞拜疆打，一夜之间，亚美尼亚士兵愿意炸死4个，阿塞拜疆说我们炸死6个，现在他2个国家就是大炮咣咣跟他炸呢。这俩小国，咱说实话，兄弟们，你在地球仪上看，就是2个蚂蚁，现在往死打的，腿都照折了。我的妈！大象搁那家瞅，2蚂蚁搁那掐着，这俩虎逼你妈打吧！为什么2个小逼崽子不大点，搁那往死着吧呢？你们没看着？你们上我不卖给你们地球仪了，你们看看那阿塞拜疆和亚美尼亚，你拿放大镜看就这么大。哎呀！那家打的人脑袋都周是狗脑袋了，那大炮叮咣我是就杀，我操他妈！我就寻这小国家，你说你打他干啥呀？但是那家就是让美国给挑出这2个蚂蚁往死跟他掐呢。阿塞拜疆、亚美尼亚这家炸的这是叮咣五四，他说他打我了，我说我打他，2个国家这人脑袋招出狗脑袋了。普京说了，我现在已经是跟你俩谈了这1年多了，你俩还在打，你俩如果再是打的话，就得军事干预你们了。但是要是军事干预你，都鸡巴老实。为啥？毕竟国小，懂得打个懂，知道不，兄弟们？就是几枚巡航导弹可能都能炸到首都，就那么大个小地方，你说他们就嘚瑟啊！这是关于亚美尼亚、阿塞拜疆这个事件，因为他在俄罗斯的腹地，在俄罗斯肚皮底下，这2个国家打仗对俄罗斯其实挺不利，但是都是谁挑唆的？100%美国。因为什么呢？因为大伙知道，这个亚美尼亚是俄罗斯的这个吉安组织成员国。去年这个佩洛西这个大寡妇，大伙都知道，飞完咱们某地区之后，回手就到这个亚美尼亚了。他都明知道这个亚美尼亚是人俄罗斯的吉安组织成员国，但是这个大寡妇到人那块就一顿装逼，知道不兄吗？先上人家的烈士英雄纪念碑，到那一顿哭，哎呀，我是你的爱人，你妈的，你死的好惨呐！完他妈人当时亚美尼亚亚长说，你妈的，你哭错了吧？你爱人不搁家的吗？你爱人不是南希是什么佩洛西吗？这是俺们这个亚美尼亚的一些英雄，你可别说爱人爱鸡巴毛人，他到人那一顿哭啊，又给人上花圈啊，又给人家讲话说亚美尼亚的人民怎么不畏牺牲，怎么不怕战斗。
就是在挑唆亚美尼亚与这个阿塞拜疆的军事对抗。回朝他走了，阿塞拜疆跟亚美尼亚就打起来了。知道这个事儿的打个知道，知道为什么？所以说阿塞拜疆跟亚美尼亚这个事100%就是美国从中武装，让他俩打起来。这个是100%在分散俄罗斯的注意力和精力啊。这是关于俄罗斯周边的这个阿塞拜疆。还有呢，还有巴西。大伙儿都知道，巴西一直从卢拉这次上来之后，卢拉就是直接站起来，直接反对美国。因为巴西你们大伙儿都知道，他们对美国的制裁，美国对他们的制裁达到70来年，就是从美国开始制裁巴西那一天开始，巴西基本上就沦为了全世界基本上就是最贫穷的国家之一了。就是他们就是拜美国所赐，一直巴西遭到美国的各种围堵和制裁，什么欧洲国家都不允许跟这个巴西合作，巴西什么这那的，老百姓饭都吃不饱啊，知道不兄弟们？从这个卢拉再次上台，卢拉就对外讲话了，我们这个金砖国家以及世界其他国家我们应该成立一个这个经济联盟，而我们就应该直接这古巴这妈口误口误巴西不是卢拉吗？兄弟们，巴西不是卢拉吗？你们打什么古巴？古巴也是，巴西也是对这个让这个美国给制裁呀。你们想想，果哥可不是口误你们别说巴西什么古巴的古巴是俄罗斯的导弹基地，他也遭到美国的这个制裁。巴西一直也遭到美国的制裁，知道不行吗？美国一直在围堵这个巴西。卢拉他就是巴西的总统，你别觉得果哥口误了，这个果哥没口误。卢拉不是巴西总统吗？你们可别打了兄弟们，你们可别瞎打了，你听我给你们讲就完了。有时候我口误，有时候没口误这个卢拉一直上来之后就说了，我们必须终止美元，我们必须得以一个新的货币来取缔美元。为什么？因为美国这个国家，你想想兄弟们，全世界都通用他这个钱，一旦他这个钱他不值钱了，或者是他自己国内有金融危机了，他100%印钱，咱们为什么要跟他一起来扛他们的通货膨胀？所以说我建议全球都抛美元，谁也不要持美元，以后咱们再交易就一码用本币，不能用这个美元。以后我们要成为一个什么经济体，我们要什么就是终结就是终止美国对我们的各种制裁，我们得重新成立一个组织这那的。这是谁？这是巴西卢拉一直喊的话。这个卢拉喊完之后，你们大伙都知道，巴西又遭到美国的各种制裁。你看头2天我给你们讲，巴西国内这嘎着火，那嘎爆炸，又有恐怖袭击事件，把一个银行都给炸了，还记得不兄弟们？一天之内3个银行，巴西的3个银行遭到抢劫和爆炸，你们还记得不兄弟们？那是得他妈10天8拉月之前的事了。这巴西让美国这2天给整完了。你们再听听今天，巴西有一个最大的金属加工厂，巴西这叫圣保罗州，一家全国最有名的这么一个大型的金属加工厂。这个金属加工厂到底是什么我不知道，你们可以上网查去。今天爆炸了，这一炸兄弟们，你们可以看视频，房盖窗户全没了，就剩钢骨架了。看到这个新闻没兄弟们？看到这个视频没？炸完之后当场有5个人就死了，36人重伤，而这36名重伤的人员，巴西媒体直接就说了，连10个能活下来的都没有。这次爆炸事件就是纯属是恶意破坏，它本身是一个重型金属加工厂，说白了就可能就是生产一些什么起重机械臂嘞，对冶炼厂生产一些什么铁筷子嘞，生产一些什么这那的。这地方给人炸了，炸完之后兄弟们当场5人死了，这30多人全重伤。媒体说了，连10个人都活不上，剩下这个工厂已经被严重摧毁。而随着这个工厂爆炸之后，这个工厂周边的一些民宅，还有一些什么的商超，全给人干废了。这次的损失，老卢拉的今天都电视讲话了，为了这次金属工厂的爆炸事件，而是向这些遇难者家属表示前所未有的默哀和表示这个严重的关切巴西说了，我们要政府拿出一些钱给予赔偿。但是有人说我谁干的？我告诉你兄弟们就这些逼事儿，我告诉你兄弟们，他是着火，咱证明说是可能是意外着火。一个金属化工厂及一个金属加工厂冶炼厂，它能爆炸，你要说爆炸一次我信，就是哪一些地区或者是变压器台对不对兄弟们？哪嘎有个嘎栓炸了，这玩意儿咱可能兴许能相信它真就炸了。但是一个劲儿炸，当当当当各种炸，兄弟们，那能是那能是个意外吗？兄弟们，我认为你们会老我谁干的？我告诉你，就美国干的，就一点意外都没有，100%就是美国。我告诉你，像美国现在特别恨这个古巴
啊，这个巴西特别恨这个巴西。巴西这个卢拉重新上来之后，你们记住卢拉的前一届的那个领导人叫什么鸡巴呢？卢拉竞选完之后，这小子就跑了，跑哪？跑美国，美国给他保护起来了。完，美国又让这小子武装一帮人开始动乱，要把卢拉这次选举干下去。记着的打个记着，美国给他保护起来了。这会儿卢拉把他又引渡整回来了，知道的知道，打个知道。美国一直在搞这个巴西啊，这叫奥索纳罗啊，对，叫什么纳罗啊，这个叫什么纳罗？这小子现在可能得判刑了吧？是不是兄弟们？他已经承认了，美国指使他，知道不兄弟们？美国指使他在给这个巴西搞一些什么恐袭啊，或者是颠覆啊这个巴西宪政权的这些事儿。奥索纳罗他承认了啊，所以说现在这个美国，我说美国一直在整人巴西，你们老不信啊？巴西今天我看到这个视频，你们要好心看一下子，它就这个大型化工厂，就是这个金属厂，那个爆炸就剩墙顶上的那个铁架子了，剩下什么都没了。那家当时那些人全干死了，知道不兄弟们？袁老瓜还有什么消息？听着我跟你们讲啊，今天还有那个有一些就是关于加拿大的消息。你会觉得我这加拿大还有什么可讲的呢？加拿大今天创造了一个世界纪录，说全世界就是从古代到现在。你就谁跟加拿大比啥都好使，就比今年的过火面积，你妈的全是地的。世界这些国家加一起这一把山火，谁也干不过加拿大。加拿大的过火面积已经达到了16.1万平方公里，相当于欧洲的基本一些成员国的国家。这么操玩意儿，什么意思吗？就是爱沙尼亚、拉脱维亚还有立陶宛的，他们3个国家竟然基本上没有加拿大的过火面积大。加拿大说了，我们已经烧毁了全国80%的森林，我们现在目前为止还有1071个火点无法救助啊！现在的我们还有693个自然限制区正在燃烧，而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卖单，根本救不了。为什么？因为我们想死。啊，就是加拿大这里有吗？加拿大现在真是太火了啊！过火面积达到了16.1万平方公里，现在目前为止还有600多个自然限制区，就是搁那瞅着无法救治，1000多个火场现在就是失控状态。他说了，如果按保守算，我们今年最低的过火面积能达到28万平方公顷。还得说是保守估计啊，按实际过火面积得达到100多万平方公里。我操你妈！就给他直接就烧没得了。这加拿大说了，我的妈的，如果再有3个月，我们加拿大就给你们向全世界保证，我们的鸡也没了，毛也没了，鸡毛全没了。你记得行吗？这帮逼养的从来都是指责我们，哎呀，说东方龙国一些大型工厂啊，什么二氧化碳排放啊不合规啊，这个有一些工厂什么污染啊，我们的一些工厂污染啊，东北的老百姓烧苞米盖的，对这个气候变暖呐都不好。兄弟们，你妈的，加拿大你烧了16.1万平方公里的这么一个大型的山火，你是不是得给世界一个交代呀？我们烧个苞米盖子，咱说实话，真有东北农民烧个苞米盖子，得到你们西方国家的各种不认可，或者是他妈的，又说我们对这个气候变暖又是什么，就拖他妈全世界的后腿了。那你今年烧了16.1万平方公里的苞米盖子，还有木材，你妈的，你给全世界个交代不啊？我们过年放个烟花，你们还吃2句，操你妈！你他妈过火面积都达到20来万平方公里了，你跟谁交代了？啊，兄弟们！这功劲我认为这功劲就应该什么，知道不，兄弟们？国际那叫什么他妈的环保组织夹包就去了。来，我是国际环保组织委员会委员啊，我是萧常委的赵本山老子讲啊，我是萧常委的。你妈的，你这个国家烧这个逼样，我来罚款来了，是兄弟们？给他来个落井下石，对不对，兄弟们？你们烧这个熊让你通知谁了？虽然说就算是自然灾害，但你这个火是不是都他妈着太空里去了啊？对不对，兄弟们？是不是也都是在这个大气层里待着呢？